我好奇毛毛的一首歌，那首歌叫《于是没有洗头》。于是没有洗头。首先，这个歌的名字我就很好奇，我们可以听一下吗？当然可以。谢谢毛毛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听到的是来自毛不易新专辑《幼鸟指南》当中的作品。于是很开心，于是想留下来，于是想这晚继续，于是没有洗头。毛不易。哇哦，好温柔。回过头来，发现自己从没有过热血的人生，因为没有梦想，所以每天叫醒自己的只是闹钟。懒惰的时候，心情差的时候，甚至也不洗头。反正就算精心打扮，也没人看懂。哦，绝世我。走在路上，一身校服蹦蹦跳跳从我身旁经过。想不起来那个年纪的我，是不是也活不好动？好像更年轻的时候，晴朗和笑容确实比现在更多。没关系，他们拥有的我也拥有过。早餐店门口排队的人和我一样一脸冷漠。也许让他疲惫的一天刚刚开始，或是终于结束了。好像有几个念头很清醒，终于不用被强迫着吃早餐。什么时候你学会自己照顾自己了？回过头来，发现自己从没有过热血的人生，因为没有梦想，所以每天叫醒自己的只是闹钟。今天的自己还是一样的懒惰，于是没有洗头。没人发现，有点清晰，有点虚弱。走过很多地方，没有留下什么，我们依然走着。他和你我想象的不同，原来这才是生活。我亲爱的朋友，我原谅你了，没能陪我到最后，没能陪你走到最后。我亲爱的朋友，请你原谅我。谢谢。哇，太好听了吧！你变了，毛毛。你这个简直特别像为今天的那个场合写的歌，真的啊我永远不会想到你会为这样的场合写歌。当然也不是呀。不是，我的意思就是，我原来听到或者是我熟悉的你的歌，都是属于那种不超过了3个人。哦，因为我觉得你的歌有时候人多是对你的歌的冒犯。我觉得你成熟了，然后你的歌好像写给了更多人听。我觉得你原来好像更多是在写自己或者像自己的人的故事。哎呦，谢谢何老师。很悠闲，很轻松，很 chill，对就是整个一个状态很 chill。因为它是爵士的编曲嘛，所以会让人偏爵士啊。对，偏爵士会 chill 一点。对，为什么叫没有洗头？于是没有洗头。我知道，我猜毛毛写的这个歌其实是跟仪式感有关系。对。就比方说，不是咱们，就是咱们就普通的上班的白领。比方说，我们每天在一起工作，但是我今天没洗头。我以前可能每天都在洗头，但我今天没洗头，然后却没有人发现。那我是应该庆幸大家没有发现我没洗头，还是应该有点失落？原来大家平时也没有注意到我。哇哦，哇哦，毛毛，好细腻呀！